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灵宝科技社。我们这里所有讲解的软件都支持源码部署，而且赠送工具包，帮助你快速上手。每一款应用都经过优化，稳定安全，完全免费分享给大家。如果你对这些项目感兴趣，或者想了解更多技术干货，欢迎关注我们的公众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欢迎来到灵宝科技社。今天这里的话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数字人的一个权威软件。像这个软件的话呢，制作这个数字人带货、数字人视频、数字人口播都是非常轻松简单的，并且呢支持这个批量生成、批量制作。软件的话呢，支持人声克隆和形象克隆，免费发送，支持本地部署，直接下载啊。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软件它的一个效果是什么样的。40岁的我开着新买的宝马车去接孩子放学，居然被其他家长问是不是来早恋的。没错，我这辆宝马车就是这么年轻时尚，而且性能超棒，空间也很宽敞，一家几口坐进去都绰绰有余。每次开它出门都会被人认为是100万豪车。朋友们，如果你也想要一辆这样的宝马车，那就赶紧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填写信息咨询吧。这个的话呢，就是软件它所做出来的一个效果是非常不错的。接下来的话呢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软件它所获得的一个收益情况。可以看到呢，这个软件它这个收益是非常不错的，而且这个数据呢也是非常好的，这个流量也是非常好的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你就不要错过这个软件了。接下来的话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软件的一些操作教程。看到呢，它这个收益呢都是非常好的，就是用这款数字人它的一个形象去进行这个带货的一个效果。那么接下来的话呢，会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软件它生成数字人是怎么样生成的。它这里的话呢，它会有这个必选配置和全局配置。像这个必选配置的话呢，就是形象、背景、配音，还有这个文案的一些输入。这个全局配置的话呢，就是一些关于剪辑类的，让这个视频更加优化、更加精美的一个效果。可以看到呢，它有视频、音乐、画质和图片。视频的话呢，是分了一个前提和后剪的一个混剪的这个操作的啊。音乐的话呢，都是选一个背景音乐。花字和图片都是可以按照我们自己的意愿去添加的。那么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基础配置。首先的话呢，这个基础配置这里，我们先选择一个形象。形象的话呢，分两种，绿布背景和实景背景。绿布背景的话呢，它是不自带背景的，不自带背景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就可以按照自己的要求去更换背景啊。像这里的背景，室内的、室外的，像这个绿布的、科技感的，还有这种宣传的直播背景啊、风景背景都是有的啊。如果说在这里系统推荐里面没有找到我们需要的这个素材的话呢，可以点击我的素材进行这个加这个加号进行添加，本地上传就可以了啊。那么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来选一款形象。形象的话呢，分为这个还有男生和女生、多人、单人，还有这个情节、口播、日常对话、采访、路透这种都是可以去进行这个选择的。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先选择这个实景背景。这些的话就是实景背景，可以看得出来它和虚景背景的这个区别。我们来随便选择一个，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新闻的这个类型的是吧？点击这个确定。然后呢，我们来选择这个配音。这个实景背景是不支持更换背景的。然后呢，这个配音这里的话呢，点击这个推荐。推荐这里的话呢，有系统匹配、高频使用，还有精品推荐。我们直接点击这个系统匹配的就可以了，点击确定。那么我们如何克隆自己的声音和形象呢？在我的形象这里呢，有一个我的形象。点击这个创建数字人，我们就可以提前录制我们自己的形象，或者是说我们从网上下载一段这个觉得不错的这个形象，或者是 AI 豆包什么创作这个形象，直接加入到我们这个软件里面，就可以直接创作一个这样的一个数字人。那么声音的话呢，点击这个音色克隆，全部这里呢有一个开始克隆的这个按钮，我们直接从这里呢开始克隆我们自己的音色就可以了，是非常简单的。现在的话呢，我们现在就差这个文案的输入了。在文案输入这里呢，还有这个 AI 帮写的功能，这里呢有非常多个板块，电商、大健康、工具软件等等，还有这种带货软件、带货视频啊。这个呢，我们就选择大家都是经常看到的一个视频，短视频带货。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宝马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在这个商品卖点这里呢，填入这个亮点啊，填入这些吸引用户的这些卖点，性能之类的，我们可以直接去，下面这里还有一些关键词可以进行这个筛选啊，这些卖点关键词，然后呢直接点击帮我写就可以了。它
它这里呢一般会出现2个这个智能脚本啊，我们从中呢选择一个脚本去使用就可以了。如果说想要这个批量生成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批量生成2个数字人的脚本，就是说我们把这2个脚本呢都选择上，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批量生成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点击这个确定，可以看到呢它这里出现了一个脚本2。除了这个方法进行批量生成的话呢，我们也可以直接手动添加脚本，脚本3、脚本4、脚本5，我们只要把这个文案呢输入好了，就立刻可以去添加新的脚本，非常方便的。我们现在设置好了这个文案，文案的话呢，这里有个字幕的一个选择，字幕的话呢，显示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选择这个字体、颜色、花色和大小啊。然后呢，也可以直接的应用到全部，就全部的话呢都是同一个颜色了。也可以选择不显示字幕。现在呢，这个基础设置呢就已经设置成功了。在这个全局配置这里啊，就是前期和后期的混剪，点击这个加号呢就可以上传我们的这个视频素材啊。然后呢，音乐、花字、图片的话呢，也可以作为这个贴图啊、logo、水印都能使用。花字的话呢，可以就是当做一些比较吸引人的这个卖点啊、亮点啊，就是注意事项就可以了。点击这个立即生成，它这个生成时间呢是非常快速的，3到5分钟的话呢就可以生成成功啊。它这个的话呢是因为前面还有排队的一些视频没有生成成功，所以才会稍微久一点。那么这个视频它这个播放的效果呢，大家刚刚也是看到了，是非常不错的。如果说有觉得这款软件不错的朋友的话呢，可以一键3连评论区扣666后台免费私信找到我领取这款软件，也可以呢直接去关注我的公众号灵豹科技啊，可以直接在里面呢获得我们这个软件。软件里面的话呢有免费的教程，并且呢有这个工具包，有这个玩法呢给大家分享。那么本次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